你是何人、啊？我就是完整的那个你。四季杯尚在，一切皆是幻想。<laughs> 那或者我该说，幻由牺生。你 <laughs> 为何还不放弃？我为何要放弃？ 你为了修成上仙而不哀不怒不喜不乐，遇到自己喜欢的人却不敢说不敢爱，你修的是什么心？修的是什么心？我求道问心，为的是苍生，为的是三界，一己之私又算得了什么？<laughs> 还求道问心？若真是如此的话，你手掌上的是什么？ 我逃不过的，你也逃不过；我得不到的，你也得不到。我经历的，你也将经历。你终将变成我。不可能！哈哈哈！谁让你正道成仙成神又如何？成就的是芸芸众生，失去的是你的本性，伤害了。 此符咒名为噬魂，本师将它种在你的体内。你若对柳梢动情，便会引动符咒发作，若对柳梢断了，让你血脉一张，痛不欲生。噬魂咒，这是陆离的记忆，不可能，这噬魂咒，我竟真的无法克解。啊 可是区区噬魂咒，为何？ 山在下坠，罗哥出事了。我经历，你也将经历，终将变成我。